Hello， 我是阿斌。你出去的时候啊，想要记录一切，其实用手机就可以了。我本来是从 i6， 然后升级成，噔噔。你知道我多开心收到它吗？我这次是买 iPhone XS， 那为什么不要买到 Max？ 等一下跟大家解释一下。其实啊，我觉得 i6 对我来讲，它录影方面都很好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它那个手感，其实我手已经够大了，但是其实如果你知道，如果你在旅行的时候，你这样子拿，你看，或者是你这样，就是其实它是一个可以说很方便，但是其实你在录影的时候，其实它也没有这么方便。直到就是 iPhone XS 出现的时候，我就发现，你看，它两个的荧幕其实是差不多的。好，那我们简单快速的看一下盒子里面有什么，有充电器。然后一个很像无线的耳机，但是其实不是，是有线的。那还有，对，充电器的线，非常的简单。那当然就是如果要开锁，就是 SIM 卡的开锁，它就是附在这边。好，那刚刚花了一点时间，就从备份啊，跟就是稍微去看一下它的一些新功能。那我只能说你，如果你从 i6 这种的跳到这种 i10 以上的，我只能说，非常非常的好用 ，Face ID 我非常的喜欢。我听说 iPhone X 它的那个敏感度敏感度，到底什么度？就是它测试的那个解锁的那个时间还没有这么快，但是其实 XS 啊它蛮快的。我刚才稍微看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你打开之后，它上面就是有个锁码，那如果你马上对准，有没有？很忙打开、欸，再一次。起来，打开，你看，哇塞，我真的觉得这是超厉害的。那还有一个就是我还蛮喜欢，就是你只要在这个荧幕，那如果你要看上一个，你就往这边刷，就是变 FB， 然后往这边刷，就变 IG， 往这边刷，就变音乐。哇，我怎么有一种就是乡下人然后来到大城市那种感觉。还有一个啊，我觉得我要介绍一个超酷的一个测量工具，就是它买 iPhone XS 它就附在里面。那常常你一定会听到，就是人家问你说，哎、欸，那你的房间几坪啊？然后你心想说，谁管它几坪啊？那有时候你可能要买家具啊什么，你一定要知道那个的距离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觉得它这个测量的工具，这个超级厉害的，它厉害到我就觉得哇哦！好，大家有没有看到它很酷的地方？就是你看到它只要测试到一个瓷砖，你看你要按加下去之后，你看它就会把它的那个距离啊都跟你讲，它一块瓷砖是多少。甚至啊，如果你想要就是自己量的话，就是这里有个点，你就可以从这边按着加，然后到这边。你看，他就会跟你讲说这边是几公分。哇，你有没有发现是他真的超方便的？因为我有发现，就是很多人都不知道那个距离的概念。那下次啊，如果假如有人问你说，哎、欸，你那个房间啊，什么长宽是多少啊？马上拿出那个 iPhone 就开始在那边量出来，让他吓一跳，不用卷尺也非常的 OK。接下来就是我觉得也是今天我想要测试重点中的重点，就是录影跟拍照。再来就是我想要测试它的稳定度，或者是说有一些防水的测试啊，我也还蛮期待的。好，马上出发。好了，那我现在在外面啦、啊，然后就是在测试它的稳定度。那我现在找到一个地方，其实还蛮好测试的，所以我就用滑板，因为你知道行进间跟滑板间又不一样。如果它的稳定度够强的话，其实我觉得还不错，就是它可以增加平移的那种效果。好的，那我们呢、啊，就是来试试看它的收音的状况。因为如果你要做影片的话，其实声音也是一个非常大的重点。那我觉得其实 i6 的收音就已经很不错。那如果假如它可以把声音再收得更细一点的话，我觉得它真的是就是出去就是只要带这一次就好了。西洋棋，你看这个，你不觉得这通过去很想要去探险一下？
这有点可怕，我需要同伴，不要说我胆小鬼，你自己来看看。那其实我还蛮期待，就是说如果它防水够强的话，你在瀑布底下在摄影的时候是会非常美的。他是谁？我的妈妈腰包吗？特别来宾，大家好。好，那我想说，因为我妈也没有看过这种防水的是有多厉害。那妈，我要把它放在水里面。好，你信不信？半信半疑。我让来做几个测试，好不好？好啊。你看，现在已经开始成录影的状态。那这个测试是如果 OK 的话，表示说我们就可以在水中摄影。那我们试试看。那我先把盖子打开，然后按一下录影。其实我有点紧张哎，你怎么现在不好？因为怕坏掉。怕坏掉，因为这个做鬼你嘛知道。对 ，iPhone 的。放下去了。不会坏掉吗？我嘛不知道。哎呦，太冒险了。放下去了。哎呦，放下去了。哇。啊？怎么样？是袂歹啊，唔讲哦。放下去。哎呦。放下去没有在录影，对不对？有在录影。有在录影。但是角度不好，这样子。出来一点，然后嘞，有现在在录影，水中录影哎，哇，他真的有在录影哎，是啊，对啊，这个 iPhone 真的很棒哎，是不是？是，你在讲台语啊？无啦，我要学国语啦。好了，麦塞，那我现在要做下一个测试就是，你用你的手机，用我的手机干嘛？你用你的手机打给我，蛮好奇的。哎，通啊嘞！哎，你怎么没声音呢？有啊，我有震动。哦，你震动。哎，是通的哎。有通哦。好，那刚刚啊做了非常多的测试啊，那对我来讲，今天它的拍摄的手感、抓的手感其实也不错。好，那如果今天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赞，然后还有就不要忘记帮我订阅，然后请多多支持这个频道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。